韩国六位辣妹组 Berry 处出道，成员全是现役赛车女郎，平时更是活跃在车展模特、cosplay、平面模特等领域，各自都积累了相当的人气。出道团体照以轻透薄纱秀火辣身材，每一位都波涛汹涌，露出白皙大长腿，性感撩人。但对照平时工作穿的衣服来看，已经算是覆盖面积比较多的了。出道单曲《害死尊者》韵律十足，配合上成员们的柔媚声线，相当的有中毒性。